生儿，是我的宝贝，宝贝的弟弟，他是人物英雄传啊！天塌北路星，南关西大郎，那是宝治仙人，宝路仙儿。所以我这个阿爹就是叫我刚才惊醒，过来哭喊阿爹可怜。希望我以后就是一挂挂事，一个音调一律，会当注定夫妻。时间不早，弟兄不急，来去惊醒父亲就是起步。Thank you.
上亲上爱，我暗晒着关晒条鱼竿，亲像天父地位，定存地享受逍遥自在。我做一小姑，叫做仙女。若做小姑，感情是好，我暗晒亲上鱼就做小官嘛。这位跟我做官的囡仔，我叫小姑，叫水又漂亮。